他们平凡，却从不渺小；他们不凡，只因从不言败。跌倒了，站起；失败了，重来。他们的人生因跌宕而完美。我是新月，每晚9:20，与您分享他们的故事。有请主持人新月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有请主角。在节目开始之前，我想先给大家讲一个故事。1999年10月3号，在贵州马岭风景区，装满游客的缆车到达山顶平台之后，突然就不可思议地慢慢地往下滑去，一声巨响之后是重重地撞在了110米下的水泥地面。而在缆车坠落的那一刹那间，车厢内来自广西南宁的潘天琪、贺燕文夫妇不约而同地使劲地将年仅2岁半的儿子高高地举起，结果这个名字叫潘子浩的小孩只是嘴唇受了点轻伤，而他的双亲却永远地离开了人世。在生和死的瞬间，这对父母用双手把生的希望留给了儿子。这个生命的故事深深地打动了歌手韩红，他以这个令人震撼的事件为题材，并以小孩的口吻创作了《天亮了》，并且领养了这个大难不死的孩子。故事因为音乐而流传，音乐因为故事而生动。今天就让我们走进两位歌手，聆听他们歌声背后的故事。他是个爱唱歌、爱说笑的开朗男人，他同时拥有天籁嗓音和不老容颜。然而，他也不得不面临这样的尴尬人生，因为他的声音、他的模样都被定格在了童年。他就是房松涛。挫折面前，他一次次挺起胸膛，只为实现一个人的愿望。有请本期主角。我要像马一样自由，像大地一样宽容，小房子。你好，老师。哎呀，小房子，你这一亮嗓子把我们现场都给震住了。嗯、太棒了，谢谢，这声音太高亢了。开始啊，说来的这位主角啊，嗯，嗓子高亢，而且还有不老容颜。嗯，就是反正您那嗓子我们都见识了。我就问一下，您这不老容颜是说什么意思？我的不老容颜呢，是在我6岁的时候，我的脑垂体内分泌就缺少了。就有一种内分泌缺少的那种病。那你今年多大了？今年多大？请大家猜一猜。12。不对。18。不对。反正听你这个声音，说实话，我觉得好像还没变声呢。对。我今年24岁。你能证明一下你的年龄吗？不信，我这儿有身份证，看一下你本人，24岁了。我听说你今天来，其实是为了要完成一个人的心愿，是吗？我的奶奶。
奶奶有什么样的心愿？让我能够在电视上唱歌给她听。一个这么帅气英俊的大男孩，身高却要被永久的定格在7、8岁，这个噩耗简直让全家人没有办法接受，尤其是和小房子相依为命的奶奶。为了让孙子长个儿，每次吃饭的时候，奶奶就端着盛满饭菜的小碗，追着小房子是满院子跑，想方设法的能让小房子多吃一点。因为小房子小时候特别爱吃鱼，所以每次到镇上赶集呀，奶奶都会买上几条新鲜的鱼回来，嘴里还总念叨着，吃鱼聪明，能让你长大高个，那你得多吃。每次吃鱼的时候，奶奶都会眯着眼睛啊，把那个鱼刺一点一点的挑出来，然后把鱼肉放到小房子的碗里边，而奶奶自己呢，却只吃鱼头和鱼尾。小房子很不解呀，说奶奶，你不喜欢吃鱼肉吗？那时候奶奶只是笑眯眯地说，傻孩子，肉有啥好吃的，这肉哪能比得上那鱼头和鱼尾香啊。所以每一次吃鱼，小房子都很懂事的把鱼头和鱼尾夹给奶奶。直到有一天，小房子发现了一个秘密，那天他跑到厨房的时候，偏巧看到奶奶躲在那儿，正捡着盘子里剩下的鱼肉渣吃。那一刻，小房子突然明白了，为了让他聪明点，为了能让他长大高个，奶奶把所有好吃的都留给了他。村里人都说，奶奶这辈子挺苦的，年纪轻轻就守了寡，靠种地拉扯大了两个儿子，帮他们娶妻生子，到老了也没享什么福，还得照顾小房子这个拖油瓶。尽管生活这么苦，但在小房子的记忆当中，奶奶却很少发脾气，始终是笑眯眯的样子。从小到大，她只见奶奶发过一次脾气，那是在她13岁的那一年，一个大冬天，下着好大的雪，因为没法出去玩嘛，小房子就抱着家里的老母鸡玩，可能是抱的实在是太紧了，结果一不小心把老母鸡给憋死了。要知道那可是他们家唯一的一只老母鸡啊。闯祸了吗？这小房子的第一反应就是把这老母鸡赶紧藏起来啊，不能让奶奶知道。可是纸哪能包得住火呀，奶奶气的是抬手就啪一巴掌。可就在巴掌落下的那一刻，奶奶的眼圈却红了，她声音颤抖地说，小房子啊，你知不知道你每天吃的鸡蛋是哪儿来的？没了这只鸡就没了蛋，你还怎么长大高个儿？那是奶奶第一次打她，也是小房子第一次见到奶奶哭。为了哄奶奶开心，小房子就学着电视里的人唱歌，每次唱完，奶奶就像个粉丝一样啊，一个劲儿的鼓掌，一边鼓还一边说，唱得真好，要是能在电视里看见我那大孙子唱歌，奶奶就知足了。奶奶这句话却被小房子记在了心里。是啊，奶奶一直盼着他长大高个儿，他是没办法实现了，但是他或许可以实现在电视上给奶奶唱歌的心愿。2015年，在好心人的帮助下，小房子终于登上了电视荧屏。可是患有癌症的奶奶还没能完整地听他唱完一首歌就走了。把奶奶送走的那一天，小房子回到家，空空荡荡的院子里只剩下了他一个人。不过他不怕，因为他知道，抬起头仰望星空，满天的星星当中一定有一颗会是奶奶。所以他把每一首歌都化作思念
用尽全力去唱，因为他相信奶奶一定能够听得到。我曾牵我的小手走过一路风霜，弯弯想到人生坎坷迷茫，是你告诉我再难也要闯，无论前方是曲折还是忧伤。外面的世界啊，是天堂还是魔方，天南地北您带我找到方向。奶奶熟悉的声音啊，回响在耳旁，最难忘的还是您慈祥的目光。风雨过后，星星还是那么闪亮，阿妈的笑脸随着歌声飞扬。从小带来注定你是今生依靠，我要时刻把你记在心上，我要时刻。谢谢小房子。刚刚这首歌是你专门写给奶奶的吗？专门是一首对奶奶思念一首歌。嗯，我想可能奶奶的离去对你来说是一个世界的坍塌，但是想到奶奶在那儿不用受苦，不用那么忙碌了，我们也祝福她在天堂永远带着微笑看着你好吗？好，谢谢谢谢。可能大家都会关注你的身高，你是从6岁以后就不太长高了是吗？嗯，对，我从6岁的时候就长得特别慢了，就说别人长那么高，而我就长这么点儿。一般的孩子一年会长个6到8公分左右。对，其实我呢，我很希望我能够长高个儿，然后我跟着我奶奶睡觉的时候，就每天早晨起来都量一下是吗？拿着笔来给我量，一天一天的量。但是发现长的速度太慢了。对，就是太慢了。从小跟小朋友一起在学校长大，然后大家都在长高，自己变化很小，我觉得这个过程可能心里应该挺难受。因为我看见别人玩篮球投篮得特别轻松，投篮特别帅，而我呢只会拍的两下投不上去，所以说我没有勇气去玩。对于一个家境也不宽裕的孩子来说，其实要想学唱歌把它唱好挺难的，想上电视唱给大家听可能就更难了吧。我很幸运，那就是认识了我的老师。我的阿妈。是谁呀？三人歌王老师。我们把这位好老师请到现场好不好？欢迎歌王老师。欢迎欢迎。小房子，你是怎么能认识高娃老师的呢？我是在2013年的年底，有一个义工春节联欢晚会，然后我阿妈是艺人统筹。因为我在县里边发展并不多，来到了北京一看，排练厅是特别的正规，所以在我回去的时候，就在微信上问我的阿妈，我说：“老师，我能跟你学习吗？因为我想发展。”他说的很简单哦，高娃老师，但是我们也知道他其实是带着奶奶的一个心愿，希望登上更大的舞台来唱歌。当时他跟您提出这个请求的时候，您觉得意外吗？我觉得不意外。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觉得特别温馨，就像我的儿子一样的。所以其实是有这个演员的，你也非常喜欢他，当他提出来的时候您毫不犹豫就答应了。答应了，因为怎么说呢，我这个团队吧也是一个爱心团队。我是2003年开始，我的身边很多很多那些贫困啊、孤儿、单亲的孩子都是很有音乐天赋。300多个孩子。我的家里就免费吃住。然后培训。
培养他们，是这样。谢谢高娃老师，谢谢。谢谢谢谢大家。我然后呢，我想的是他是比较特殊，嗯，我就他的上下所有的东西都是我来打理。哎，小房子，我发现你跟高娃老师特别亲，这种感觉是不是就像母子俩呢？在课堂中他是一位老师教你声乐，然后在生活中教你怎么做人呢，怎么处事，也就是说万能妈妈。万能妈妈就什么都能做，是吧？哎，那我就要八卦一下了。我觉得当妈的都得为孩子操心啊，一个是生活，一个是工作，还有一个就是感情问题，是吧？你是真够八卦。你看，这到了24岁了，这也可以考虑恋爱的事情了。我觉得阿妈肯定也看在眼里，急在心上啊。想过这个问题，作为一位妈妈，作为一位老师的角度，我还是多考虑她的未来的人生。所以呢，我跟他说，我说你这两年好好去努力，然后呢，先立业后成家，是吧？对。我们谢谢高娃老师啊，谢谢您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非常感谢您，来，您请坐啊。小房子，你刚刚说到的这个矮小症啊，其实我们也看到有过类似的病症。你努力想过办法去治疗一下？之前就是打了1年的针，然后由于家庭的问题，不打了。是因为家里不宽裕，对吧？是家里人不让打的，是吗？对，可以这么说嘛，就是打那1年针的时候长高了吗？长了呀。打针就有用？对呀，有用啊。所以当爸妈告诉你家里经济很困难，即便打这个针能长高，但是我们都负担不起的时候，你心里是有怨气的，是吗？对，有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把爸爸妈妈请来了。看到儿子这样也非常的难过，看到今天也非常的高兴。难过什么？难过儿子这个身材非常的难过。高兴什么？高兴孩子有今天，这么多好心人的帮助，走到今天，我是非常的高兴。其实我们很想听听你们的心里话。我想可能任何一种决定选择都会有背后的故事和难言之隐。当初你们为什么就把孩子放在奶奶那儿而不带在自己的身边呢？当时也是没有办法，那个什么，不出去打工挣点钱，也没有，也得给孩子看病。那当找到一个方法有可能改变这个病情的时候，当时是你们一起决定要放弃打针治疗这个方式的吗？对，然后也没钱了。那时候你们一年能挣多少钱呢？也就是一个月也都挣不了个，挣2000来块钱吧，就是。2000来块钱。对。也就是说一年挣的钱还不够他打针的费用。对，他打这一针就是100块钱，延迟了这是1年的功夫吧，这是借了也很多债，也就没办法了。你们现在后悔过吗？非常的后悔。小房子心里可能对你们两位，对自己的爸爸妈妈会有一点抗拒，想过方法来弥补吗？想过。其实小房子，你有没有发现我跟你爸爸妈妈对话，我觉得他们两个人是非常老实。当年在那个时代，一年全家的收入是20000多块钱，要让妹妹你还有奶奶包括他们两个人5个人生活下去也很艰难，很不容易，是不是？你愿不愿意听听家里人的意见？不指责，不抱怨，我们只是请高娃老师客观地讲出他的期待，好吗？我曾经啊，就是跟这个大姐我都聊天过，她呢哭了很多，她说我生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儿子，这就是我对她最大的对不起。我也跟着哭过，她爸爸妈妈呢
对他还是可以。这个孩子连接了我们之间的关系，所以呢，我也经常给孩子说，我说以后还是要好好孝顺他，因为妈妈把你怀在肚子里的时候九个月，这个是谁都顶替不了，天下所有的母亲最伟大。我能理解这个妈妈的心情，我也是希望这个三口人以后未来的日子越走越好。小房子啊，阿妈的话听见了吧？听见了。如果你愿意尝试去爱你的父亲和母亲，就回头抱一抱你的妈妈。什么时候你有了决定，什么时候你就照你的决定去做。我有多想哭，那些纵横交错的路。刚才小房子这一抱的意思是咱愿意试试看，对吗？对对。抱紧我，抱紧我，直到我有一种。谢谢阿妈。阿妈请坐啊，谢谢您。那你对他们俩有什么话想说吗？我就说那个我会挣钱养着你们的。步履蹒跚的奶奶用尽一生去爱着永远也长不大的小房子，并且给了他面对未来的勇气。对小房子来说，奶奶就是夜空当中那一颗最明亮的星星，在天上永远地守护着他。小房子将思念化作歌声唱给奶奶听，而接下来的这位歌手，歌声背后却隐藏着一个16年的秘密。身高1.5米，相貌平平，却凭借天生的一副好嗓子成为星光大道年度决赛的亚军。她就是山楂妹张月桥。事业当红，母亲却重症入院，为了救母，她身背20万外债，靠自己一个月内如数还清。此时一个隐藏了16年的秘密浮出水面，她的背后到底有着怎样的故事？有请本期主角。千万别为难，是路他就免不了有沟沟坎坎，就看你怎么去闯，怎么去闯每一关。我闯个阳来给自己看，情有爱，风里走，雨里钻，高山峻岭也敢攀，也敢攀。我闯个阳来给自己看，千难万险脚下踩，啥也难不到咱。只要你的心中有情有爱，天也蓝，地也宽，再苦再累心也甜，心也甜。
谢谢。给大家先做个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山东省枣庄市山亭区水泉镇塘地峪村的农民，我的名字叫山楂妹张月桥。哎，你为什么要叫山楂妹？难道你是在家里种山楂的吗？是的，老师。真种山楂的？真的，我家那边就是是水果之乡，我们那边种山楂。2012年，我参加了一个我们当地的一个地面选秀。然后我为了推广我家乡的土特产山楂，然后我带了一篮子山楂，然后分给了在场的各位老师还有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所以他们都叫我山楂妹，是这么个样子。那刚才一出场的时候，山楂妹是唱了一首叫做《活出个样来》，给自己看。对，这首歌是对你有一些人身上很深远的意义的哈。对，我非常喜欢这首歌。第一，这首歌特别的接地气。因为我也是农民。第二首歌特别的励志，我觉得这首歌用在我身上，我觉得真的是特别的靠谱。我看你唱得这么好，你是专业学过的吗？没有，我很小的时候就喜欢唱歌。那个时候我听我爸爸妈妈说，我那个还不到一岁的时候，听见音乐就唱啊跳呀的，就从小就喜欢。但我感觉确实是开嗓惊人。我并不是小人之心，刚才是真唱吧？真的，我是真唱。不是，于老师您这么说什么意思？你当我们傻呀？杨老师，我真的我们能不能测试一下是真假？可以啊。我选一个很简单的歌。行。随便谁都会唱的。好，天路。天路是吧？这歌简单啊，这歌很难吧？对啊。清唱一下啊。来，欢迎欢迎。那是一条神奇的铁路耶，带我们走进人间天堂。请客酒送油茶，会更加香甜，幸福的歌声传。原来外表乐天爽朗的大大咧咧的山楂妹，她动人歌声的背后却藏着一个悲伤的故事。18年前的一天，山楂妹在邻居家玩，这邻居啊无意之间对山楂妹说了一句：孩子啊，那你将来出息了可不要忘了你现在的爸妈，他们养你可不容易呀。山楂妹当时就觉得这话怎么听着那么别扭，什么叫我现在的爸妈？当天她就跑到了大伯家，想试探地问个明白。大伯，你说我是我爸妈亲生的不？大伯听完先愣了几秒，赶紧说：你爸妈对你不好吗？还是你哥欺负你了？当时看大伯的眼神是躲躲闪闪，山楂妹就觉得一定有什么事儿是瞒着她，她又赶紧跑到了舅舅家去问舅舅，但舅舅也是吞吞吐吐，也没说出个所以然。山楂妹很失落地回到了家，一进门看到爸妈在屋里坐着低着头不说话。过了好一阵儿，爸爸说：孩子啊，爸知道你去问大伯的事儿了，爸一直瞒着你，今天怕是瞒不住了。你不是我们亲生的，是从外面捡来的。听到这话，山楂妹顿时嗡的一下，大脑一片空白。为什么这件事会发生在我身上？她哭喊着问：他们是谁？长什么样？为什么不要我了？原来山楂妹出生的时候是6指，并且有脊椎残障，在一个大冬天她被遗弃在了医院门口，如果不是养父母，她可能就被冻死在那儿了。在养父母的精心照料下，她幸运地活了下来。尽管不知道自己的亲生父母是谁，山楂妹得到的爱却一点儿都不比三个哥哥少。养父母
对他真的是视如己出，甚至为了给他治病不惜花光了家里全部的积蓄。小时候家里穷，大哥穿小的衣服给二哥，二哥穿小了再留给三哥，但是到了山楂妹这儿，穿的却全都是新衣裳。虽然在农村长大，但是从小到大，山楂妹一次农活都没干过。这三个哥哥总是抢着干，舍不得让妹妹动手。山楂妹喜欢唱歌，爸妈就省吃俭用，凑钱给她买录音机、买磁带。那要知道那时候村里好多人回家吃饭那都是问题呢，更别提花钱买录音机了。可是养父母哪怕是顶着别人的嘲笑也要宠着他，因为唱歌是自己闺女最大的爱好。2013年，爱唱歌的山楂妹报名参加了星光大道，没想到一路冲到了年度亚军。然而不幸的是，就在要继续比赛的时候，妈妈却突然病倒了，被确诊为糖尿病的并发症尿毒症，直接被送进了重症监护室。医生说妈妈以后每周要透析3次，光治病的费用就得需要30万。30万呀，对于一个年收入才3000块钱的农民家庭来说，这简直就是一个天文数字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在那一刻起，山楂妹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：我要去唱歌，我要去演出，我要赚钱，我要救我妈。那段时间，山楂妹四处托人找活动，全国各地到处去演出，只要给她钱她就去。有时候一天能接上3到4场的演出，有时候连饭也顾不上吃。有一次村里有个活动叫她去，说给200块钱，她想都没想就去了。到了那儿，好多人议论纷纷：你看她现在那出了点名就膨胀了啊，整个人只顾着往钱眼里钻。但是那些人哪里知道，每一分钱对山楂妹来说那都是妈妈的救命钱呀。但是再多的努力最终也没能挽留住妈妈。2016年的5月14号，山楂妹正在外面演出，爸爸打来了电话：孩子，你们赶紧回来吧，你妈这次可能过不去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山楂妹哭着就往家里赶。等她跑到妈妈的床前，妈妈已经没有力气抬头看她了，那双紧紧握着她的手慢慢的、慢慢的垂了下去。妈妈去世之后，山楂妹还要四处拼命的演出，她要用自己的努力还清家里所有的债。而她也相信妈妈在天上也一样能够听到自己的歌声，听到她对妈妈的思念与感恩。哦，妈妈，烛光里的妈妈，你的腰身倦得不再挺拔。牵着你的衣襟走过春秋冬夏。哦，妈妈，相信我，女儿自有女儿的宝。
让我哈、啊，我喊你的话，我就不喊山楂妹，因为我觉得，并不是酸酸甜甜小女生的一些情怀和故事。如果女人如花的话，我觉得你应该叫棉花，坚定、勇敢、简单、温暖，就那么实用，这么洁白，然后以一个感恩的心，一杯水面对这一辈子的复杂，我真的很难掩饰对你的好感，谢谢。确实，你上了星光大道，现在也有名气了，我们才知道你为了两三百块钱的演出，是为了妈妈治病，这样的机会是不是因为上了星光大道才有的？对，那时候就跟着我们村里的那个红白喜事唱歌，工资特别少，都一趟就是一趟活动，也就是七八十块钱。你唱歌，你的家里人支持你吗？我爸爸妈妈是支持，我哥哥不是太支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就觉得小女孩吧，就得在家里就是稳稳当当的那种，就是要不然找一个工作呀，就是打工啊什么的。他们不喜欢就是我在外面就是这样抛头露面的唱歌呀，干什么？他们不喜欢。很意外啊，这个感觉哥哥们是年轻人，应该更能理解。父母嘛，毕竟年纪大了，上一辈人应该是不支持。对，你们家是反过来的。对，我爸爸妈妈还是比较支持我的。但是我倒感觉，说明他哥哥真的把他当自己的亲妹妹，还要亲的妹妹。你感觉你出名以后，特别上了星光大道以后，生活有什么改变吗？我觉得生活改变太大了。原来我没有参加星光大道以前，就是一个无名的小草。节目播出之后，说实话，有很多的人就去我们家去认亲，他们就觉得可能我参加了这个节目，可能在他们心里，我就觉得，哎呦，他可能他是名人了哈，他可能会有很多的钱。你刚才说到认亲，我心情是可以理解的，因为你知道了自己的身世，你自己有没有主动的去认过亲？还有你的养父母对你的认亲，他们支持吗？没有。但是我爸爸，就是那个时候我刚知道的时候，他跟我说过，说如果你要想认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帮你去找。茫茫人海能找着吗？就是我爸爸的态度是这个样子的，但是我在我的心里哈，我从来都没有过这种想法。你认为你养父说的是心里话吗？我觉得不是。我记得有一次，就是有一个人去找过我，先是去了我父母家，然后我爸爸就跟我打电话说，有一个人就是想认你。我就说你就直接回答吧，我不认。然后他们又跑到我婆家，反正就是来回的折腾，就是非得想见我。后来他们通过了媒体来联系我，我实在是没法拖了，就做了 DNA 鉴定。当公布结果的时候，那一瞬间我爸爸就哭了，当时我心里特别难受。后来结果怎么样？最后鉴定结果不是。不是啊。如果真是的话，你会做怎么样？真是的话我不会接受。如果我要是真的去接受了，我觉得我跟他们在一块生活，我肯定不会对他们像对我自己的家人说话呀，干什么都这么随便，那不是我的家。有血缘的熟悉的陌生人，对，是吧？但是只是有连接，但假如真找到的话，但你其实情感上不会去归属。不会。我们今天也有一份礼物送给你，月娇请转身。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张月桥的父亲，欢迎张爸爸。你好。月桥，当年你抱回来的时候，他是一个健康的孩子吧？当时抱他不是不知道，是什么样一个渊源？当时个场景是什么样的呢？就是赶集，在这个集边上呢，围了那么一圈人，都不知干嘛的。我到那一看时候吧，有那个玉米秸放这个小孩，这个孩已经就是挪了第三个地方了，就没认识。领到家之后吧，他那个期待的还在身上带着了。到了一个星期之后呢，就是俺那个庄上的一个视觉医生给他换期待的，就是拎那条卷牙一滴的时候吧，和取那个纱布才看到腰里边有那么一个
跟鸡蛋那么大一个包。哦，腰那儿有一个大包。哎，当时呢，给这个大夫说呢，你别晃晃，你看看那个包，我你看看里边有嘛。那个大夫也转过来才看着了，一看之后呢，说呢，你这个以后得注意吧你，这个小孩长，这个包要得长的话呢，我就怕不好治。他这个病呢，或者是这个俺农村呢，或叫漏，也就是说脊椎裂啊，那个脊椎的骨髓往漏，或者这个还能发育好了，或者你扔了吧。那听起来很严重啊，脊椎里面的骨髓往外漏。但咱爸爸那时候家里也很穷吧？你给月桥看病的钱哪里来的呢？手术费呢，得1500来块钱。那时候是个天为父子，俺老百姓就是为。一年那个喂一个猪才耗了200来块钱，那时候卖了两头猪是500来块，这1000多块钱呢，整个的亲戚借的。您是什么时候发现月桥有唱歌的天赋的？2岁时候，他唱的他有板有眼的。村里啊，或者是乡上镇上有没有这样的老师可以带他呢？油笔厂老师主演那个《济公传》。那时候有个帽儿破，线儿破，帽儿破，哎，不到2岁，他都跟着会唱，哦，他就跟着电视唱那个线儿破，嗯，哎，对对对对对。你看，作为老爸，说到女儿唱歌唱得好，你脸上的那个幸福。我想问一下张爸爸，其实，你看月桥刚才跟我们讲他小时候成长的故事，他一直说在这个家里面他得到了很多很多的爱。其实我很想问问看，在您照顾月桥。从小到大的这个过程里面，您有没有什么觉得很对不住月桥的？我这一生最对不起的吧，就是我2个小的，俺三儿跟俺这个闺女。俺三儿考的是中央美术学院，那时候当时要12000，我就拿不出来。哪里的美术学院？中央美院。中央美院。美院。哇，那不得了。对。但学费很贵。学费那时候可能是12000，最后呢。俺枣庄那里有一个，就是当地一个学校呢，是中专，只拿了6000-7000块钱。月桥呢也考上了济宁艺术体校，那时候要拿8000块钱，也那个同事傅到院在家塞着，都没叫他去上去。当时家里的事太多了，那个时候给我大哥盖完房子，然后紧接着娶媳妇儿，然后再紧接着给我二哥盖房子，然后再娶媳妇儿，然后紧接着。我三哥考上大学，就是中央美院，然后我又考上这个济宁艺术学校，当时就是真的是那个压力特别的大，一年接一年都不停，挤到一起了，所有的事都碰到一块了。月桥刚才的一番话，我真的心里蛮心疼。你看，他是着不家里头着想，对他其实是为家里想，但我在想，你当时肯定也很失落啊，很痛苦吧？因为那是你的梦想，肯定想考上艺术学校，对，最后因为家里贫穷。对，老爸说你不要去了，你真的就不去了。那个时候确实心里还是挺失落的，但是现在想，如果那个时候我要是真上了这个艺术学校，说不定我拿不到星光大道的亚军。神奇大了。歌声就像是一台时光机，旋律响起就仿佛回到了往事。对于小房子来说，歌声的背后是奶奶饭碗里的鱼头和鱼尾，是她心中最浓烈的爱。而对于山楂妹来说，歌声的背后是那年冬天父母在医院门口一个温暖的拥抱，那是她一辈子的感恩。如果歌声是人世间最为美好的礼物，那我愿意把我唱给你听，只为告诉你，谢谢有你。感谢收看今天的有请主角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因为身高，他们曾经孤独自卑，饱受嘲弄；因为身高，他们从素不相识到相互鼓励。他们就是秀珍三姐妹。我是田竹，木派戏法传承人。非常精彩，对戏法没有什么兴趣。当时我是想死。是一名网络主播，你支持他吗？我没有真正看到有什么好的东西。